这是我从老宅子带来的穿肠散，你要是不答应，我告诉你，我立马喝了它，我就死了算了，我死了算了，我就母亲，夫人，你先放下，还是让我先喝吧。夫人，母亲，您何苦这样迫孩儿呢？那你到底成不成亲啊？哎呀，把这个给我，给我！走开呀你！你没用的东西，你也走开！凤瑶，来，你坐下。凤瑶，你是个好孩子，我们万家对不住你。现如今呢，这万家柜做的差事如此危险，他要是无后的我们万家这一脉的香火就没得供奉了。你也知道，就算是本族过继的话，他们那副嘴脸你也是看到的。所以，我们求你，我们老两口不要说死了，活着都不得安生啊！母亲，您又胡说什么？我上战场即是九死一生，您何必连累人家娘子下半辈子？别给我插嘴！凤瑶，凤瑶啊，你现在是我们老两口唯一的希望。你要是能够答应我的话，我们万家上上下下都是你们母子的。即便你以后要再嫁，也行，只求你答应我们，希望你给万家留个后，求求你了。伯母，您别这样，伯母答应我们，别这样。我先前便与万将军有婚约，如今成亲也是应该的。凤瑶，万万不可！我与万将军本就有夫妻的名分，先前他失踪，被朝廷认定为阵亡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决定终身为他守节。如今只是征战危险，我怎能弃他不顾？好孩子。母亲，您这瓶穿肠散是哪儿来的？什么哪儿来的？老宅子的。先前大夫给凤瑶开过治肩伤的药，您还给她备了酸甜杏仁做苦口后的蜜饯。穿肠散有股杏仁味儿，您这是磨了冒充的吧？您怎么能这样啊？伯母，伯母，伯母，母亲，夫人，再装就不像样了啊！伯母，夫人，不好，夫人伯母应该是真的昏倒了。哎呀，儿子，快来看看！夫人，伯母，母亲，夫人，夫人，母亲。大夫，我母亲她怎么样了？令堂大人他若是有什么爱吃的、爱玩的，不妨都去试试吧。要是想去什么地方逛逛，也都依着他。您这是何意？万夫人得的是脑疾，脑疾，这种病如果发现的早，倒还有些办法。可现在我也是，就没有别的法子可救了吗？没用的。如今连咽鼻口之中都能发现隐约的血迹，你们还是好好的准备后事吧。告辞了。
想到今日竟然会这样。伯母平日里看起来身体很是康健，真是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他都是着急你跟万家贵成亲，才会搞这出事的。凤瑶，你真的要嫁给万家贵吗？怎么突然问这个呀？你都答应跟他拜堂了，我问问怎么了？我若是不愿意，便不会答应了。你真的喜欢他？天色已晚，你早点休息，我先回房了。莫西。这什么药啊？怎么这么苦啊？我到底怎么了？您不过是情绪激动，平时又劳累了些，这才心血涣散。大夫说吃几日药就好了。是这样吗？所以啊，您就别瞎操心那些有的没的了。儿啊，你忘了，为娘的娘家是开药材铺子的，这药的味道好厉害，像是吊着人命一样。哎呀，你别瞎说。说吧，我到底得了什么病？我还有几日可活？平日这万家连仆人都有说有笑的，现在却变成了这个样子。伯母房间灯还亮着，希望她平安无事。万家怕自家绝后，一直催着凤瑶跟他拜堂成亲，但是自始至终，他们都没问过万家贵，他喜欢的人到底是不是凤瑶。什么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不过是一厢情愿吧，真是可笑。但即便是这样，万家贵都没有出面解释清楚，终究是我不配罢了。你们都不说，那必定是时日不多了。可我不能就这么走了，我还得看着有人照顾你，看着你成亲生子，看到你们都顺顺当当的。可时日
不多，是吗？阿娘从小到大都没有逼你做过任何事情，这一次阿娘要破例。明日你就跟凤瑶成亲，这是我最后的心愿。阿娘，我要跟您说的人是莫喜。哦，小莫喜啊，哎呀，可怜兮兮的孤苦伶仃一个人。你跟凤瑶成亲之后，她作为妻妹可以留在万家。看来母亲还算喜欢莫喜。这小娘子又漂亮又机灵的，很是讨喜。只不过听白二夫人说她的生母是青楼出身，你千万得记住了，以后你跟凤瑶给她找人家，必须低价，必须远价，以免这桩丑事被人揭出来，咱们脸上都无光。母亲素来宽厚，对莫喜也和蔼可亲，没想到心中还是有这般分别之心。你能不能别惹你母亲生气啊？我对莫喜就像对别人家的孩子，自然是宽厚的。可作为儿媳，哪个娘不挑剔？莫喜是个好孩子，可他母亲从这种地方出来，你知道要下对多少人家吗？若是您遇上这桩婚事，也不能接受这个儿媳不，这种亲事万万不能成的。我告诉你，不但不成，我还要去问白家算账。他们凭什么这么欺负我们万家？好了，夫人，若她真是您的儿媳呢？怎么是你？伯母歇下了吧？她精神好些了吗？大夫也说了，尽人事之后就要听天命。你也累了一天了，赶紧回去好好休息。现在这万家上下只有你这个顶梁柱了，你可千万不能倒下。莫喜，怎么了？若莫喜的真是您的儿媳呢？我们万家绝不会有这种身世的儿媳。若是真有这一天，我颜面扫地，我情愿撞死在祖宗牌位前，你知道吗？儿，别提莫喜了，儿，知道吗？你和凤瑶的婚事现在是娘唯一的记挂。答应娘，答应娘，就这一回，你答应娘吧。到底怎么了？没事。莫喜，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谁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它慢点红，大好青春
春凉，冰霜雪陪你枯荣。偶然心动，连着心头，长夜要灯火救命。我举起杯，先来为敬，相思刻骨有你不疼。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程，雪花一程，牵手细雨冬。谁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青春凉，冰霜雪陪你枯荣。情浓意浓，你浓我浓，共赴风雨浓。桃花一程，雪花一程，牵手细雨冬。谁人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青春凉，冰霜雪陪你枯荣。大好青春凉，冰霜雪陪你枯荣。莫喜，莫喜，你起来了吗？莫喜，莫喜，你怎么了？脸色怎么这么憔悴？没有休息好？是啊，几乎一晚没睡。你这几天是怎么了？有心事吗？怎么总是看起来魂不守舍的？你来找我有事儿吗？如晴刚才让我去前院，说万家二老有事情找我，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心中有些忐忑，想找你陪我一起。莫喜，莫喜，莫喜，我一如烟，而你却消提着灯，已了我们筑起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哎，对，今晚那边挪一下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得了，下来吧。还有这儿赶紧的，一会儿就开始了。哎，好，都抓紧点啊！又何妨？愿化作一碗汤，能冰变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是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陌生岁月香，余生无恙。红豆陌生岁月香，余生无恙。好孩子，儿子乖啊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呀，凤瑶好孩子，来坐我这边，快快快，快坐这边，过来坐，快来快来。哎呀，凤瑶啊，你跟家贵的婚事都被耽搁了，都是被我这病给拖累的。这样吧，今日啊，你便和家贵成亲。
虽说是仓促了些，可是我们万家早已把所有的东西都备下了，是不是，老爷？啊，是。东西啊，我们都已经备好了。对。哎呀，我吧，恶疾缠身，有了今日没明日的。哎呀，好孩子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答应了吧。家贵他早就答应了，他还盼着你早日过门呢，是不是，老爷？你说话呀！是，家贵啊，都已经答应了。家贵啊，是不是啊？母亲说的是。哎呀，你大声点儿。母亲说的是。听见了吗？听见没？听见没？哎呀，他答应了，你放心吧，啊！哎呀，我也放心了，真是一块大石头落了地了，这可太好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我们快离开这儿吧。下人待会儿要把这儿收拾起来，那得弄得富丽堂皇的。对。哎呦，然后呢？哎呀，对了，虚实是成亲之时，你们俩快去换喜服吧，啊！对，快去换衣服吧。快去。莫西小娘子，您这是？你们先退下吧。可是郎君，出去。是。你真的要跟凤瑶成亲？就因为万夫人病了，她催促你成亲，你就答应了。先前阴差阳错让凤瑶成为你的未亡人是我的错，可事情一路发展至今，你就算有再多的顾虑，你也应该跟你父母解释清楚了吧？可他们二老对你的心意毫不知情。安家贵，我不是傻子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到底在顾虑什么？是我哪儿不够好吗？哪儿配不上你，让你不仅没有争取，连说出实情都不敢？我娘先前与白儿夫人议亲的时候，了解过家中情况，知道你是。原来如此，果然如此。便这般让他断了念想也好。
吉时到，新人至。真好啊！李同长判，何二姓以佳音，敦100年之静好，伉俪同心，福寿满堂。行礼。停！万家贵，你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成亲，你这样对得起你自己，对得起我跟凤瑶吗？我们去找圣上好不好？让他撤回这桩婚事好不好？莫喜，你怎么了你？她是你姐姐，你怎么能在她大喜的日子啊来捣乱呢？来人，把这个莫喜娘子请出去。万家贵，你不可以这样，你快告诉他们，你真正喜欢的人是谁？对不起，凤瑶，我喜欢的人是莫喜。啊不，我不同意，绝不同意，不可能！伯母，莫喜，我们从小到大都是最好的姐妹，对不对？有什么好的，我都会让给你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又怎么会例外呢？我今天便将我最好的姐妹交给你，你一定要好好对她。放心吧。凤瑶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伯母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我的存在才发生的。你们也不用违抗圣旨，也不用违背自己的心意，只要做一件事情，这一切便可以迎刃而解了。凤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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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夫人，夫人，凤瑶。凤瑶，一拜花好月圆，白首永偕。边的云满天，情深的人能否？起。二拜良缘缔结，佳偶庙成。我举起杯，献爱为祭。行。相思刻骨，有你不疼。新人拜见父母。共赴风雨浓，桃花一场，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行礼。我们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家贵年久成立，未有婚苟。有闻白家莫喜，色德兼备，倾慕之至，难以名言。斩败未由，但增翘枕，故存英好，愿结良缘。敢以离情，托若不浅。助听佳命，敢不敬从？雪花一场，牵手细雨多。是聪明，我们痴情，让他们脸红。大好青春两边霜雪。祝你们相亲相爱，白头偕老，以后啊，同体尊卑，成万家宗室。
好，好。李成，好了，哎呀，终于好了。好了好了，你就放心吧啊。一撒两性和合，二撒福寿满堂，三撒伉俪情深，四撒花蝶绵绵。你们退下吧。是。婚仪太过仓促，也没什么宾客出席，真是委屈你了。非常之时没什么的，过后我们再将宴请补上，妾身到时再向亲朋们一一行礼。风友，你不仅知书达理，还宽和大度，难怪我父母会这般看重你。你也说了是非常之时，如今青州风雨飘摇，被各方觊觎。我军务在身，繁忙之时，未必会顾得上这个家，也必定会让你受委屈。夫君，这可千万使不得。家母病入膏肓，才闹到这一出。但我今日起，必须去军营常驻了，否则便是渎职怠慢之罪。哦。军务要紧，妾身这边帮你收拾衣物。不用了，小香帮我备好了，我们这边要走了。万家贵，你先去备马吧，我烧好酒来。是，你们两个跟我来。你这么急着走，都不留下洞房花烛夜吗？青州大军压境，现在不是纠缠这些的时候。你永远在忙着军务，永远在九死一生中徘徊。我等来等去，最后只等到了你跟凤瑶成亲。你个杀千刀的混账！我请你冷静些，这里是庭院，要是被人看见，看见就看见，我默许这辈子还怕被人看见吗？你这么着急走，根本不是为了着急处理公务，是为了躲避凤瑶，对不对？你心里那个人根本不是凤瑶。或许吧，但我终究已经跟他成亲。也许我现在仍不能接受凤瑶，但我跟他的夫妻名分已定，我终究不能再负了他。从今往后，
我们别算了吧。什么算啊？我没有答应，你一个人说了不算。如果你真想留住风瑶，我给你做妾好不好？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没有胡说，你不敢跟你父母提我，是因为我出身不好，他们想要的是凤瑶这样的大家闺秀。但如果我愿意呢，我可以给你做妾的。你清醒些！你还记得你在你母亲墓前跟我说了些什么？说你阿娘临终前念叨着，要你一定明媒正娶进人家门，一定要有正式的婚书。对，这是我阿娘唯一的心愿。她希望我为人正室，不要做妾室，受人欺凌，任人凌辱。所以我莫喜这辈子，哪怕饿死，哪怕穷死，都不能为人妾室。即便那个人是你，也不可以。我方才头脑不清醒，说的都是些胡话，你别当真。其实我也只是一个刀头舔血、朝不保夕的军师，也许哪天就战死沙场了。当真不值得你这般垂青。若此次能平安回来，我便认你作为义妹，给你找一个通情达理的读书人。万家贵，我告诉你，是我看上你的，同样，也是我不要你的。别以为我没了你就活不下去，非要把那些臭男人塞给我。将军，青州刺史方才请人来送信，说又有新的军情送到，请您去他的州府商谈。青州刺史因前任之罪，方才上任不久。他素来信奉中庸无为之道，若非是大事，只怕不会连夜喊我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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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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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将军，我们截获了瑶州使者的密信。这帮刺史，妄想着用点小恩小惠，就能拿下庆州这块肥肉。他们万万没想到啊，这庆州早就被我捷足先登了。这群乌合之众，这时候又来浑水摸鱼有什么用？浑水摸鱼的妙处，不一定非得抓着鱼，把水搅浑了，让想抓鱼的人抓不着，也是一种议价的方式啊。瑶州那位曾公开反叛，这样他们还能和朝廷议和？你呀，太嫩。萧不语是谁呀？老江湖，在老江湖面前，什么既往的恩仇，只讲究当下的得失。对了，之前给你的那些进兵图可以分发下去了。是。回来。啊？笨！他怎么样了？哦，听说万家贵和白凤瑶终于拜堂成亲了，莫喜小娘子应该也挺好的吧？嗯，好啊。他也算是彻底断了念想。庆州战乱在即，很不安全，要不要属下把他接回来？不用，万家贵还是能保护他的安全的。留在以后再相见吧。给新婚夫妇画像，是我们庆州的风俗。如今夫人您在，将军大人呢？他忙于军务，已经好几日不曾归家，实在是抱歉，贸然和您相约，还让您白跑一趟。既然万老夫人请我前来，也不好就此回去，老夫就先为夫人画上，您看如何？只画我一个人，有些不好意思。我可以邀请一位我的至亲之人同我一起入画吗？无妨。那便好。如琴，将莫喜叫来。是。莫喜，快来！啊，夫人，这位小娘子，您二位朝中间靠一点。哦，好，别动，坚持一下。这是怎么了，将军？这些人都是听到风声，准备出城的，真是荒唐！覆巢之下岂有完卵？大军压境，难道郊外的村庄就不会遭到洗劫了吗？陈文德虽远在百里之外，但却已经放出风声，说他在攻城之后不会杀人、洗劫，
但每家必须把家产的一半交出作为军费，所以百姓们才会纷纷出逃。这是攻心之计，百姓人心惶惶，青州城的守军也会受到影响，无心作战。如今也只能由官府出面尽量澄清了，只怕百姓未必会相信。对了，刺史大人那边请求援兵的事怎么样了？还没有消息。 来，小李，送去医馆。是，来人！这样下去不行，我先去州府找他商议。小江，你去找老爷夫人，让他们全宅紧闭，这几日轻易不要出门。细软物件都收拾好了，以备不测。是。用给夫人传口信吗？让老爷夫人告诉他吧。那莫喜小娘子呢？你把这个给他，让他防身。你要告诉他，有了这个也不能逞强，遇到危险，该示弱的时候要示弱。将军，您说这么多，属下可都快记不住了。要不您亲自对莫喜小娘子讲？属下遵命。夫人，您二位可以起身了。莫喜。 莫喜，你今日这是怎么了？三魂七魄好像多少了几个。我没事儿。你喉咙怎么了？是不是又受凉？没事儿。夫人，您二位的像画好了，请看。这莫喜的眉间有些阴郁，可否更改？老朽的画虽然便宜，但也是一气呵成的，绝不能改。罢了，辛苦您了啊。如琴，画师这边请。 莫喜啊，莫喜，你自己看看，平日里都是你比我好看，你这眉头紧蹙，好似要哭出来似的，反而都比我丑了。平日里比你好看有什么用？到头来还是你比我好看，比我有福。凤瑶，我这辈子怕是都比不上你吧？你这是怎么了？没什么。 就是有些感慨，人这一辈子的命数，打从出生就注定了。不管你后面怎么努力，怎么争取，都是改变不了的吧？今日怎么如此丧气，丝毫都不像你会说的话。我没事儿，就是很多事情到今天才想明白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。 小江回来了，说有急事禀报。可是有夫君的消息。你们夫妻俩的事儿我就不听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我……小江说，将军吩咐我们近期一定要收拾好细软，关好门窗，千万不要再出门了。
头来还是我一个人。好在，我已经习惯了。快点，走吧。这是怎么了？瞧你们那手打，今日是本地的上巳节，就是会放烟花跟爆竹的。为了图个吉兆。原来是烟花啊！吓我一跳，回去吧。走走。你若化作落花，我比流水相随。莫喜，陪伴你的路，守护你的梦。真漂亮！今天有好多人放爆竹，看来大家都祈求有一个安生年。莫喜，我今晚回来陪你睡好不好？我们都好久没有同床共寝了。你的新郎官呢？他已经好几个晚上没有回来了。今夜更是嘱咐我们小心门户，让我们收拾好钱财和细软。看来当今真是不太平。别太担心了，有他坐镇青州，不会有事的。但愿如此吧。我要先去睡了。你要是来的话，就赶紧去洗漱，别让我睡着了再被你吵醒。都听你的。将军到！大家按计划行事，出发！莫喜，莫喜，你快醒醒！你有没有听见什么声响？什么声响？像是马蹄的声音。你快起来！夫人，木喜小娘子，快穿好衣裳！刚刚收到的信儿，敌军进城了。快起来！老爷，夫人，你别怕，有我在呢。哎呦，您这都听不见吗？这么大的炮声，哪有声音？震死人了！父亲母亲，行了行了，别拘礼了。刚才小江传来家贵的消息，说青州快保不住了，让我们赶紧乘车离开。那我们去哪儿？夫君他人呢？夫人，将军已经吩咐过了，为了以防万一，你们姐妹二人和老爷、夫人分2路出城，你们往北，2楼往西，50里外都会有人接应。你说什么？他们往北，您2楼往西，50里外都会有人接应。随后我们通过观音会合，一起去洛州。那他自己呢？将军说他有守城之责，不能擅离。他说什么？哎呀，我这苦命的儿子啊，他是要把性命
葬送在这个地方啊！哎呀，夫人，你别哭啊！各位，来不及了，赶紧走吧。伯母，万将军现在最担心的不是自己的性命，而是我们大家。只要我们大家安全了，他才会安心的上阵杀敌。是啊，夫人，我们听儿子的吧。啊，我们快走吧。对，儿子的话一定有道理。我们走，你们也走，大家都走。好，夫人快上车来。走，夫人小心，老爷慢点。哎，好。哎呀，照顾好老爷夫人。走。夫人，莫喜娘子，坐这辆车。我们也走吧。走。撤！这神烟火箭不是朝廷特有的吗？怎么这么快都学会了？这个陈文德素来狡诈，之前就是因为这个，在我们将军手上吃了亏，现在缓过气来，便用了许多手段偷了图纸和工匠，不多时便学会了，还将这一招用在我们身上。撤！果然是他。快去！快起来！药呢？带没带？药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带着蜜饯啊？这又是什么呀？这放进去。这是我们姐妹俩第一次一同入画，意义重大。无论走到哪儿，我都要把它带着。莫喜，你答应我，无论身处何时何地，我们姐妹俩都不能分开。疼不疼？站住！不是让你们两个去保护莫喜娘子，为何在此？是相爷不让你们听我。相爷说了，乱世之中，保护郎君才是第一要事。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。郎君，对不起了，您身负重任，绝不能让您有所闪失。我等即便受罚，也不能让您涉险。北守军，都给我下来，别耍花招！撤！说了别耍花招，还敢鬼鬼祟祟，没射中你的狗头，算你小子命大！给我上！找死！上！别射了，我们下来。看你们的样子，是龙湘军的家眷吧？你们和姓万的是什么关系？咱们今天干了个巧活，从姓万的家里
弄了2个小娘子，这回咱们不但能够交差，而且还能够讨赏。来人，在！把这2个小娘子给我押走。莫西，莫西，莫西！这神鸦火箭真是奇巧啊！不仅射得远，而且落地火势还大，真是攻城拔寨的利器。就因为这个，我们才在荆州城吃了大亏。我们被这玩意儿赶出了荆州城，如今要靠它拿下庆州。属下有一事不明，将军为何只让神鸦火箭设在镇守军军营四周和无人看守处，还故意留一座城门让镇守军逃跑？我们的目的是为了拿下这庆州，如今目的已经达成了，没必要徒增杀戮，就让这神鸦火箭乱其军心就好了。内外战乱，百姓们呢也不容易，要跑就让他们跑吧。百姓都逃走了一大半，这庆州城夺下还有什么意义？等我大军驻扎下来，这一半就填上了。庆州地下有铁矿，只要我们用心，很快就能恢复繁荣。将军高瞻远瞩，属下真是佩服。陈烈，那些觊觎我庆州的刺史们到哪儿了？150里外。150里外，这庆州已经被我们捷足先登了。这帮老狐狸们，怕是要气死了。将军，那些庆州守军竟然不顾你的将令，只顾自己逃跑，害得我们如今被困在这里。没想到陈文德竟然没有跟我正面交锋，而是选择了混入城里发起突袭。看来他早已知晓我军心不齐，真是狡猾。将军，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才好？剩下的都是我龙湘军的兄弟，我们一定能成功突围。是。他们怎么又把我们押回来了？快点！进去，快点，快点进去，快点，进去，坐下，给我老实坐好了啊！别给我想三想四的。别担心，我在呢。镇守军大部分已经撤出城外，我军将士折损甚微。好啊，甚好，兵不血刃。传我令，犒赏全军。得令。那万家贵呢？带着残部遁入街巷之中，负隅顽抗。这乳臭未干的小子，故意放他，还不知道逃。怎么想凭着这地利人和跟我在这巷子里边决一死战呢？偏偏不如他的意。将军。我们还是先入主刺史府，然后再来收拾他们。哦，去万家。别担心，万家贵一定没事的。谁啊？是我。是你。下手这么狠呢，换成别人，命都落你手上了。怎么是你？都怪你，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要打打杀杀。现在那些百姓流离失所，家破人亡，你满意了？我比任何一个人都期盼着天下太平，但是没有我这样的人惩奸除恶，天下何来太平？行，既然你把自己说的那么伟大，眼下你已经占下了庆州，你为何不向朝廷议和，陈述冤情呢？议和？钟玉琪、吴朗、万家贵，都希望我早点死。向朝廷议和，我怕是还没有陈述冤情，我就一命呜呼了。
新婚燕尔的万夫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文先生，怎么会是你？原来你教授学生射艺是假，特意到庆州潜伏才是真。你的真实身份……你如此冰雪聪明，不会不知道吧？文东，文德，原来你就是陈文德那个逆贼。是，我就是那个逆贼。听说我的名声在外边可以值小儿夜啼，怕不怕？你先是逼临天子，占据荆州城，如今又到庆州与我夫君为敌。你此等乱臣贼子，人人得而诛之，我又怎会怕你？好，不愧是万家贵的夫人。等我取了万家贵的首级，我看你还会不会嘴硬。走。干嘛？你待在这里是想得风寒吗？我给你换个房间。我要跟凤瑶待在一起。我倒是希望他成为我的座上宾，怕是他不肯吧。凤瑶，这太冷了，我们出去吧。莫喜，我不能接受他的恩惠。你病还没好呢，再受了风寒怎么办？伯夷叔齐，饿死不食周粟。我作为巾帼将军之妻，我应当有此气节。哎呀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又说气节啊？好了，莫喜，我心意已决，不用多劝。他不走，我也不走，我在这陪他。你这偷奸耍滑的性格，你受到了柴房的苦。你可别瞧不起人。行，我就等着你们低头求饶。反贼，得意什么呀？将军，将军，出了点岔子。护送两位娘子的那个车夫，似乎是万家贵的心腹。他趁看守不备时逃走了。东乡军说我们是乌合之众，你们就给我出这种书喽！两位看守都已经判了40军棍。该打！万家贵的亲信，从我眼皮子底下都能溜走。强将底下无弱兵啊！小看了这个万家贵了。愣着干什么？找人去！他逃了一段时间了，恐怕来不及了。此人画像，贴在那个城门门口。无论是他和万家贵，活捉，对我们就是有利。去吧。是。万家贵，万家贵，应该还在城南的老鼠洞里吧？这老鼠不出窝，只能断水断粮了。慢点，来，坐下。小心啊，坐。将军，喝点水吧。我不渴。坐这儿吧。
你这是从旁边的水井里打来的吗？是的，将军。你去拿着碗来。将军，来，喝点。你今日取水之时，水井里的水位是否比昨天低很多？您怎么知道的？平日里水桶下去只要3圈所上，今日竟10圈还险些不够。兄弟们正嘀咕这事儿呢。车文德不愧是老行伍出身，使的真是绝户计。将军，这是……我身边带的都是龙香军精锐，人数虽然不敌陈文德，但巷战固守的话，他一时半会儿还攻不进来。只要拖上几日，旁边守军就会过来增援，到时内外夹击，他不仅功败垂成，还容易被人包了饺子。因而他便使了一条毒辣的计策，他将附近的水井抽干，水脉截流，使这口井的水位下降。这样下去，我们就没水了。假以时日，是能够重新汇聚的。让这口井永远枯竭并不可能，但只怕这几日我们就要没水了。我们伤亡不小，所占据的街巷也只有这一口井，一旦没了水源，便会人心惶惶。他找准时机强攻，我们未必会熬得住他的最后一击。该死的陈文德，那我们怎么办才好？养精蓄锐，随后迅速突围。在走之前，我也要送陈文德一点薄礼。附近有没有药材铺子？好像有一家。风瑶，你就别死犟了。我听说书的说，两军交战还不斩来使呢，更何况我们是万家贵宅中的女眷，陈文德不会把我们怎么样的。我们一起出去吧，这太冷了。没事，再冷也是倒春寒，冻不了几日。我没事。好，先前你也骂过陈文德是逆贼了，他不是也没杀你吗？你就当是为了我们一块出去吧。我快要冻死了。莫邪，你不懂，他是乱臣贼子，夫君是镇守将军，我还有高明在身。所谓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，我不能接受那个逆贼一丝一毫的恩惠。他是你的朋友，但不是我的。这里确实太冷了，你没有必要跟着我一起受罪。你出去吧。对，你是朝廷命妇，你是万家贵的妻子，我什么都不是，什么都没有。你比我有身份、有气节、有学识，还有夫君。莫邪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什么都比我强，所以你要在这坚贞不屈地守着你的气节，彰显你高明的神圣。而我只是个出身卑贱的私生女，没资格成为朝廷将官的正妻。是我多管闲事，非要劝你，让你不能守着你的气节跟尊严。莫邪，你听我说。傅瑶，怎么了？傅瑶，怎么这么烫？你刚才还逞强，说你不怕冷。来人呐，快去叫你们陈将军来，告诉他我们快冻死了，让他赶紧给我出现。喊什么喊？就是陈将军命令我们站在这儿的，任何人不准出去。我跟陈文德是什么关系？谅你们两个小喽啰也不知道。我给你们一盏茶的功夫，如果一盏茶之后我见不到他，我们两个就冻死在这里。你冻死自己关我们什么事儿？好啊，那你不妨现在就去告诉他，就说我快要冻死了，看看他什么反应。我可提醒你，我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
你们也得跟着陪葬。我家主公听闻将军入主庆州，十分欢喜，特遣我奉上薄礼，以示祝贺。来呀！将军，请看。你家主公派你此次前来，不仅仅是为了示好吧？主公担心将军这次攻下庆州，惹怒了朝廷，朝廷必定会派大军来剿啊。我家主公常常赞赏将军说有雄才大略，是难得一见的英雄豪杰呀。若是与我们瑶州结盟，想必那朝廷必不敢擅动干戈。这萧公真是厚爱啊！陈某不敢当。不过说来也奇怪，前段时间陈某抓获一信使，得知萧公当时正欲与各州结盟，趁我进攻庆州之时，趁火打劫。现如今我刚刚拿下这庆州，怎么就来示好了？这其中误会几何呀？萧公要与北朔军结盟，那是真心实意呀！真心实意呀！陈某没感受到。不过萧公若愿赐予一物，结盟之事，陈某一定认真考虑。将军要何物？听闻萧公手上有一个工造铁匠的秘卷，里面记载了锻造铁器的良法。陈某正要开挖这庆州的铁矿，想借来一阅。怎么？啊，没什么，小人这就回去和我家主公商量。如此，小人便先行告退了。不送。陈将军，甜水巷那边出大事了。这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，只怕真是受了风寒。开门！我姐姐要是有个3长2短，你们9条命都不够赔。开门！开门！我之前反复说过，一旦攻下城池，一定要守住水井和粮仓，防止下毒。为何还有这么多人中毒？满城的水井都遣人看守了，外人根本就无法靠近。那是谁下的毒？鬼吗？将军，那个莫喜娘子非吵着让你给他们姐俩换个地方，让她消停消停。是。开门！喊什么？喊什么？陈文德呢？陈将军何等人物啊，哪有空理你啊？我还没说完就把我赶回来了。你小娘子说话口气大的，我还以为你是什么重要人物呢。陈文德不肯见我，不可能。只要我肯低头求饶，他一定会放我出去的。陈将军说了，让你暂且消停会儿。那我求求你们，帮我姐姐拿床被子吧。你们这些官家女眷的，平日娇生惯养，这时候还想使唤我们？我可告诉你们，我姐姐可是陈文德用来牵制龙湘军的筹码。他要是有什么万一，陈文德必会震怒，到时候难免牵连你们，拿你们的性命跟我置气，傻吗？回去。开门！开门！莫喜，凤瑶，我在呢。莫喜，我要是有什么3长2短，你不要将我葬在青州城。我才
这里举目无亲。你不许胡说八道，只是风寒而已。再说了，万将军很快就会来救你的。你不用安慰我了，星辰的这次是有备而来，以夫君手上的这些兵力，他收复不了青州城。陈文德又怎么了？他又没有3头6臂，他又不会吃人肉，他不会把你怎么样的。再说了，我跟他还有点交情呢。莫喜，如果这次我们真的平安无事，我以后什么都依你。但如果我这次真的不幸遇难了，你一定要将我火葬，带回荆州城。你疯了吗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也不会来这青州。我可告诉你，如果你有什么事，我就把你一个人撇在这儿，我一个人走回荆州城。不要，莫喜，以你的聪明才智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答应我，好好活着。扶摇，扶摇。陈文德，你个混蛋，你个孬种，你个忘恩负义的狗贼，你快回来呀！扶摇他要不行了。我说过不要扰民，为何伤兵都安置在这儿？我们进城前，百姓逃走了一半，此处空屋较多，我军便暂时予以征用。等会儿，这面色青紫，是中了毒还是受了什么伤？军医看过吗？韩林何在？此乃韩林，这些兵是他的部下。你说说什么情况？启禀将军，已找军医来看过，他说将士们只是吃错了几味药，还写了方子在这儿。这是他开的方子。绝无可能，弟兄们都是吃一样的军粮，没病的人怎么会去吃药？他说性命无碍，但需慢慢调理几日。一共有多少人兵了？大概300-500。300-500，此话当真？是800-900。神阳火线，走开！西北1里开外，龙湘军残部所在。万家贵和他的残部想出城，给我追！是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太好了，你还活着。凤瑶和莫喜呢？属下无能，二位娘子在混乱中被陈贼抓走了，就关押在您之前的宅子里。什么？太将军，您现在回去就是自投罗网。放开！将军，如今二位娘子被陈贼所扣押，我们日后再救便是。若是连你也搭进去了，还有什么人能够救他们呢？是啊，将军。众人随我出城！
我令你们截留河道，让万家柜取水那口井井水下降，用水困难。没想到他将计就计，利用地下水相通的原理，向井水里下药，让我们的井水有毒。万家柜是个读书人，读书人果然不一样啊。翰林，你的人马中毒，我不怪你，但你抽调人手去照看病人，疏于防范，放走了万家柜，你作为将领，你怎么如此昏庸？撤职，战后好好跟你算账，出去。是。谁在喊叫？好像是莫喜娘子。是她。小五，跟我来。凤瑶，你坚持一下。凤瑶，陈文德，你个孬种，混账！你有本事找万家柜啊！拿我们女人出去算什么本事啊？怎么了？终于有空找我们这种小女子问罪了吗？还惦记万家柜呢？那当然，他可是凤瑶的夫君。听你方才那话的意思，想让我和万家柜一决高下。那你想让我杀他呢，还是他杀我？你有本事就去杀了他呀！去取他的首级回来。看你现在两手空空，脸色阴沉，只怕是吃了败仗吧？你放开！放开！放开！不是你遇到危险的时候了，你遇到危险的时候恨不得撵我身上。我呸！别自作多情了。别以为你救了我几次就是我的恩公债主。要不是因为你好色，非要娶白家的女儿为妾，白家就不会受牵连。我跟凤瑶更不会来庆州这种鬼地方。这一切都是因为你，你还有脸说嘴？我今天真是见识到了什么是黑白颠倒。先是吴朗拿他献媚于我，然后你叔父拿你对我示好。这么算起来，你们两个可都是我的人呐！你敢！我是一条贱命，但你要是敢动凤瑶，怎么？说呀！没底气就别乱放狠话，只会显得你虚张声势。求你，给凤瑶找个大夫吧，这儿太冷了，她都冻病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凤瑶会不行的。你知不知道，万家柜从城中脱逃，他对我将士下毒，白凤瑶是他的夫人，我完全可以拿他的人头祭其消气。小吴，找人给柴房送2床被子，一些后事衣服，再找个大夫。是。万家柜虽然跑了，但白凤瑶好好的活着，对万家柜是种牵制。去吧。站住！再给莫喜带些干果蜜饯，省得他给我瞎胡闹。你笑什么呀？还不快去！是。
是人呢，真是犯贱！这木西小娘子怒骂我2句，咋比房间的曲儿还好听呢？哎，给我好好看着。是。大人，大人，哎，大人，大人，将军，你身上还有伤，大夫让你卧床静养，怎么跑出来了？属下没事，只是未能救出2位娘子，实在是对不住将军。当时那种情形，你能从陈贼军中逃脱，已经是难能可贵，又何必太过自责？话虽如此，可是那个陈文德素来心狠手辣。我怕他会对2位娘子。你们被擒的时候，陈文德手下知道车中有我妻子吗？知道。那便好。陈文德虽然狠辣，但终究不是疯子。他知道凤瑶身份，一定会攥在手里用来牵制我。莫西和凤瑶虽会吃些苦头，但至少性命没事。将军，咱们固守在这义化县城，离庆州不过数里。既不进攻，也不后退，您这是？我在等刺史大人的援兵，而刺史大人在等圣上、侯爷、吴相的廷议结果。那若是他们一直这么犹豫不决，岂不是要把这庆州拱手让给陈文德？属下失言，属下再也不敢了。我知道，援兵迟迟没有来，军士们都有怨言。可现在金国遍地兵灾疮痍。庆州只是一隅之地，朝廷也在权衡大局，形势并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。庆州如今是兵家必争之地，不仅是我与陈文德的交兵之地，更是朝廷与各方势力暗中较量的战场。一场恶战就在眼前呢。这药苦不苦？药哪有不苦的呀？但是我刚吃这2副药，已经感觉身子松快些了，仿佛也不烧了。说明还是很管用的。你先前高烧不退，可真是吓死人了。现在好不容易捡回来一条命，可不许再胡闹了。我知道了，我一定好好吃药，你放心吧。对了，你跟那个姓陈的，到底有多深的交情啊？我看之前他在学馆假扮射艺先生的时候，你跟他就很是熟人。就是之前在荆州城见过几回。荆州城？先前父亲想将你献与他做妾，难道他从那个时候就对你打起了主意？莫西，莫西，你可千万不能犯傻。先前父亲是因为怕陈文德迁怒于白家，才将你献与他的。但那是白家亏欠于你，你从名分上来说跟他没有任何的瓜葛，你跟他没有任何的关系。你不要因为我们被囚禁在这儿，你就答应他一些条件或者是小恩小惠。他虽然说现在看上去风光，好了好了，但他依然是朝廷的眼中钉，天子1号的叛贼，他以后不会有什么好下场的。你要是跟他有什么瓜葛，那我就不喝这药，我也不盖这被子了。好了好了，你怎么现在都学会用这种招数了？我都听你的，你可不要再受凉了。其实也是因为我病殃殃的才连累了你，现在我还要让你为难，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这陈文德如果真想做什么，我们也反抗不了。
你真的没有答应他什么吧？眼下整个庆州都是他的，他要是真想要什么，还用等到现在吗？也是。好了，不要担心了，眼下养病最重要。来。也不知道夫君怎么样了。我也没听到什么消息，但是之前看陈文德的样子，有可能他已经逃出去了呢。那便好，没有消息便是最好的消息了。只要夫君还平安活着，他一定会想办法来救我们。甚好啊，甚好！有此秘诀，何愁练不出力气？看来这萧不语确实是想与我结盟啊！他欲与我们结盟是不假，但马将军呐，您寻他晦气也是真的。程立，拿此密卷，赶紧依法而造。遵命。没想到竟是秀州刺史胡简和夏州刺史李冲的手下，竟是姚州萧不语家的人。萧不语那个伪君子啊，在朝廷与陈文德之间首鼠两端，表面拉拢我们家刺史大人，与我们一家，实际呢，早已经撕破了脸皮。你们小心，可不要被他套了话去啊！你们也是来拜见陈将军的吧？真是太巧了。瞧，瞧，瞧。好久没有如此隆重的穿着了。自从被冠上反贼的名号，您就整日忙于军务，都不修边幅了，整日啊跟个邋遢军汉一样。那个臭小子，敢挖苦我！这次来了这么多使者，跟不约而同似的。他要在宴请之后跟我详谈。行，那就一起见了，省得一个个来。让他们彼此撞见，不好吧？萧不语老谋深算，胡简贪婪凶暴，而这个李冲桀骜狂妄。最可怕的是，他们几个都有10几20年的交情了。他们既然有这般交情，为何会多年以来时而合作，时而敌对？分分合合，彼此不让，皆是为了利益。这一次，说不定他们都密谋好了，连开出来的条件都大同小异，那就跟他们一起说好了。庆州现在是在您手上，您说了才算。不，庆州是块饼，足够的香甜。但他们不敢先下手，才让我捷足先登。要想吃下这块饼，要么打败他们，要么只能和他们分了。
三位特使，我庆州地处偏僻，招待不周，多多包涵。陈将军真是说笑了。庆州虽然偏僻，但是人杰地灵啊。钟太后曾经在此求学，最近又听闻出了铁矿，仅凭这2件事，就足以让庆州的地界再热闹许久啊。听你们这意思，三位特使来我庆州，那是看热闹，还是坐收渔翁之利啊？陈将军，这饭可以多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大胆！三位特使，有话便说，但说无妨。既如此，我等也就直说了。此次前来，正是为那铁矿之事。这驼蹄羹啊，是陈某平生最爱，每日早晨便会来他几碗。这一碗看着挺多，你说这要是人人都吃上这么几口，那对于我陈某来说，还不如不吃呢。陈将军，您少年成名，战绩卓著，不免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。这饼在手上，若是不吃，也不肯分与别人吃，只怕他下一刻便要这般碎了。您真的有信心独享您的饼吗？侯爷的意思是，万将军手里只握有义化等地的镇守军，还得先在此坚守一段时日，而援军能否调拨过来，尚待廷议。他知道这次是委屈你了，也定会为你记下这笔军功。这都是我分内之事，谈不上委屈。但朝廷到今日还没有商量出个章程来吗？哎，实在是国库空虚，经不起大阵势，故而他们也很是犹豫啊。将士们在战场上本就九死一生，若是再缺了他们的粮草和俸禄，即便我愿意坚守，只怕也挡不住陈文德的凌厉攻势。侯爷说了，朝廷会尽力为你们筹措，但还要费些周折。此外，还听闻你的新婚夫人也失陷在庆州，侯爷愿意在朝中为你筹集些钱财，去跟陈文德换回人质，让你不要为此事忧心。我差点忘了，你要的神牙火箭，荆州城的库房里确实没有了。我也知道没了，上次收复荆州城时剩下一些，我都带在身边。这次能顺利从庆州出逃，多亏了他们。我话还没说完呢，虽然没有现成的，但是侯爷已经催促武器署加紧赶制，完工之后便尽快运来。树欲静而风不止啊，只怕陈文德不会这般善罢甘休。哎，这是怎么了？应该是陈文德那厮又干了些什么。将军，将军，陈文德那边向我们发射了神牙火箭，但并未射入城里，只是射在了城墙之上。看来不为杀人，只为让我军人心惶惶。不，只怕这些火箭，并非是为了震慑我等，而是想给各方势力一点颜色看看。据说姚州、秀州、夏州3家刺史都派了人去，其余也蠢蠢欲动。杀鸡可以儆猴，但求神更能镇虎。我早便向庆州派了斥候，稍后便有消息。
如此地动山摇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大名鼎鼎的神鸦火箭，威力无比，攻城利器，收拾龙香军的残部，牛刀杀鸡呀！三位特使，站着干嘛？坐呀，坐。我这神剑啊，它长眼睛，不打盟友，只攻敌军。但是有人给我蹬鼻子上脸，那休怪我不客气了。这位特使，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你喜欢吃糊饼，还喜欢捏着玩。我青州啊，虽不富裕，区区几个糊饼，供得起。小吴，到后厨拿10个糊饼给他，让他回去路上捏着吃。是。陈将军，我们3家还有些事情需要先行商议，还望陈将军能准许。行，去吧。哎，不吃点啊？您请，您请。大夫，他的病怎么样？外感风寒，内里忧思又重，如此内外交迫，又误了时辰，还需将养一阵，再也经不起折腾了。那是当然。你要干嘛？啊，老朽担心夫人的脉象，所以多把了一会儿。你是万家贵的人。夫人好好休息，老朽先行告退。平安。稍后，莫西，夫君他还活着。他说稍后。说明他很快必会来救我们了。是啊，你嫁了个好丈夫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陈将。陈将军，3位特使，可商议好了？实不相瞒，陈将军，我们3家对于铁矿均有需求，但是铁矿现在在陈将军的手中掌握着，故而我们想一同开采。糊饼看来还没吃够，那我把话说清楚一点儿。我家糊饼，我不想沾上别家的口水。哎，陈将军，这庆州是您的地盘，这铁矿当然也是您的。不过，您空有铁矿能够锻造兵器，可是您
换不来粮草和马匹吧？若是能够互通有无，那岂不是更好？互通有无，可以。先说清楚，你抢我胡饼，我割你舌头。陈将军说笑了，陈将军年少气盛，您的心思呢，我们都明白了。可是若想得到我们3家的支持，那您必须保证要重创龙湘军，这样我们的支持才算没有白费。想让我跟朝廷争个你死我活，拿我庆州当炮灰，让龙湘军元气大伤，然后你们各个州就可以继续各自为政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不过呢，我庆州早就是朝廷的眼中钉了，这一仗在所难免，所以你们的要求我应了。但是，我庆州缺的粮草可不是一星半点啊，需要各州倾囊相助。随后我会把需求清单写与你们，回去帮我筹措。陈将军，实不相瞒，至于粮草呢，我等也很匮乏，只能尽些绵薄之力。怕了！陈将军，您放心，我等一定会竭尽全力。不过，您也要给我们一些保证才好。保证？什么保证？在下听说，那位龙湘军万将军的妻子落在了您的手上，成了俘虏。为了彻底跟龙湘军势不两立，今后不再议和，陈将军是不是应该做些什么呀？你说是那个白凤瑶啊？我能做什么？难道让我把她给杀了？这怎么了？是有人说你坏话，还是想你了？你不是风寒又加重了吧？我去找大夫。没事，我不碍事。我们毕竟是阶下囚，即便你跟那个陈文德有一些交情，但还是不要过多牵涉比较好。为了你，脸皮厚一些又何妨？不是的，这不是脸皮厚不厚的问题。他毕竟与夫君是死敌，与我们本来就势不两立。我不想你为了我去向他低头屈服，或者答应他任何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辣手摧花，太残忍了，这样不行。话说，真的要杀了万家贵的妻子，那势必会激起他们同仇敌忾之心呐，这对于我们不利。所以我们的提议是，您不如娶了她。娶她啊！你们戏耍老子吧！陈将军，我等怎敢戏耍陈将军呢？陈将军，您想，圣上尚且年幼，钟侯爷以国舅的身份摄政，这龙湘军是金国的纲鼎之师。此时，您若是娶了万家贵之妻，那就是狠狠地打了龙湘军的脸呐！这样就能证明您是真的要跟朝廷彻底决裂，今后再不能议和招安。这样我等才能放心大胆地和陈将军一起结盟。但反之，我们现在要是相助于您，您反过来跟朝廷一起对付我们，那我们岂不是得不偿失吗？纵观历史各朝各代，这种事情可不在少数吧？啊，对了，就在3年前，夏州刺史约我等一起起兵清君侧，可结果呢？他们反过来却投靠了朝廷，来伏击我们。若不是他们在朝廷那里吃了亏，接着又反目，
恐怕现在他们还在效忠朝廷呢吧？休要信口雌黄！我可告诉你们，我家刺史乃是磊落男儿，他也不耻与吴朗为伍，才再次起兵呢。可见我家主君也是一身正气。哎，行了，还在这给我唱上对台戏了。我的妻室倒由你们给安排上了。你们是想当我阿爹呢，还是想当我岳丈大人呢？啊！陈将军，我们也不是想过多干涉您的家事，只不过是想要得到您的一个保证。是啊，陈将军。我想呢，您要考虑这件事情，可能需要点时间。那不如我等便先行告退吧。啊，对，是啊，我们先告退啊。谢陈将军。开门。哎呀，我盼望夫君早日过来救我们，我又不愿他过多的涉险。陈文德太过强大，万一他救不出你怎么办？若当真如此，我也无怨。男儿大丈夫以天下大义为重，我不值得他牺牲自己的性命与前途来换。那这岂不是太傻了？喜欢一个人就是要跟他在一起，就是要待在他身边。如果这些不能如愿，那算什么夫妻啊？变成鬼我也不会服气，更不可能祝福他。温家贵，温家贵，温家贵。太困了，眼泪都出来了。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你也看到了，我就是这么小气、霸道、自私，改不了的。那也无妨，等你将来遇到一个真正所爱之人，也许你会改变想法。胡说什么？我看不上这世上任何的男子。将军，主簿来了。将军，帐吏拿来了。这支出怎么这么厉害呀？我们现下是庆州城之主，而前任刺史和万家贵带走或是藏匿了大半的库藏。我们军中人吃马嚼不说，还有城里的贫困百姓，也要发一些赈济粮食。而且，你还拿出一大笔钱去招募民夫，开采铁矿，故而……粮草只够1个月，
兵器甲胄损失惨重，铁矿不能立刻变成铁器。现在这状况，就如我这身袍子，看似光鲜，实则捉襟见肘啊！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出去吧。我要替朝廷守住这铁矿，就必须让军队活下去，不然很快就会被钟玉琪和乌朗歼灭。到时候朗朗乾坤，就再也见不到青天了。什么？逃跑？与其等着万家贵来救，不如我们自己找空子逃出去。把他给我拖走！你们要干什么？莫西，走，走！莫西，凤瑶，放开，放开，快！凤瑶，你看我，住柴房还能感觉胖了一些，可真是个猪。莫西，他们这是要做什么呀？我怎么觉得这么心慌啊？不是你说的吗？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既然没有办法改变现状，那就顺其自然吧。说得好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你干嘛？干什么？白凤瑶，我若娶你为妻，你可愿意啊？你胡说什么？你疯了吗？我的话你听见了吗？你休想！我死也不会嫁给你。话别说的这么满。我说100次，说1000次都是如此。我绝不会嫁给你这种乱臣贼子。况且我已经是万家贵的妻，我死也不会让你玷污我的名节。你若是答应，这便是请求；你若是不答应，这只是通知你一声。这拜堂礼我办定了。你无耻！陈文德，你又发什么疯？这跟你没关系。你都这么欺负凤瑶了，还说跟我没关系？没想到你看起来人模狗样的，办事却这么无耻下流。干嘛？莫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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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莫西。是不是把你弄疼了？我看看。你刚说要娶凤瑶，竟然又来非礼我。我娶凤瑶是另有缘故，你不必乞讨。什么缘故？这不便多说。凤瑶是不可能嫁给你的，你怎么可以强娶？我要是强娶她，她有什么办法？你若是真的强娶，她真的会去死的。我太了解她的倔脾气了。况且这世上有那么多女人，你那么能干，手下又有那么多兵马，想要什么样的女人没有啊？你放过凤瑶吧。母亲，你不必多说，事出有因。白凤瑶，我娶定了。我原本以为你只是坏，原来你跟外面那些欺负女人的男人是一路货色。怎么？原来在你的心里，我坏的还不算是彻底啊，挺让我惊讶的。你现在在我眼里，就跟冯岩那个纨绔弟弟一样，恶心下流。为了贪图美色，竟然强抢人妻。什么贪图美色？你真高看白凤瑶，也小看我了。如果她只是白凤瑶，我绝对没有强娶她的意思。就因为她嫁给了万家贵，我必须这么做。你的意思是因为她是万家贵的妻子，所以你才要强娶？万家贵是刨了你的祖坟，还是杀了你全家？你要这么作践他，是不是因为他把你赶出了荆州城，所以你要这么对他？原来我在你心里不仅仅是好色，还是个睚眦必报的人。你这么想我，
我该怎么惩罚你呀？嗯？放开！我要是凤瑶，我就一刀捅死你！替凤瑶生气啊？还是自己生气啊？吃醋了？你就是吃醋了。你放屁！别骂人呢，干嘛骂人？你放心，我对白凤瑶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我就喜欢你这种又辣又泼的小娘子。咱俩搬过去。哎，好。走，小心点啊。来，放这儿吧。小心点儿。来，放这儿，外面还有，走。哎，稳着点啊。哎，好。好，去外面再看看还有没有。哎。插一个。来，慢点，放这儿。凤瑶，莫喜娘子，莫喜娘子，陈将军吩咐过的，任何人都不能给凤瑶娘子松绑。滚！陈将军真的吩咐过的，莫喜娘子，莫喜娘子，滚！将军真的吩咐过，娘子，凤瑶，你没事吧？你受苦了，莫喜。过去吧。去周文书那是吧？哎呀，这几日陈将军要办喜事，不知道会不会分我们点赏钱啊？你就做梦吧，还不赶紧细细搜查？做梦，万一有漏网之鱼，都得倒霉。你，赶紧把进城文书准备好。好，下一个，走吧。大人，走吧。哎，谢谢大人。来，大人。包袱有什么呀？就是些衣物。打开看看。确认一下。我就是回去看看我老爷，这不花点还得紧。多谢大人。哎，慢着！大人，有何吩咐？你是这附近行走的货郎？小的正是。哼，后天是我将军大喜的日子，你若是有合适的时令果子，可以运下来卖。除了兄弟们想吃，将军府也免不得要买下来招待宾客的。啊，你放心，我们将军那是爱民如子，严令我们要照价付钱。小人明白。走吧，走吧。哎，你，大人，进城文书。凤瑶，你还是吃口饭吧，再这么下去，还没等人家来强取，你要先把自己饿死了。这是你阿娘先前送你的吧？我们这一路颠沛流离的，你随身带的饰物也没几样了。
凤瑶，你怎么了？你说句话，别吓我。我没事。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我一个弱女子，还能怎么办？我们现在不过是人家的笼中鸟，还能反抗不成？莫邪，一会儿吃完饭，你回去休息吧。我也休息一下。你这么想我，我应该怎么惩罚你啊？嗯？放开！我就喜欢你这种又辣又破的小娘子。使坏轻舞，还要强娶凤瑶，混蛋！我绝不会嫁给你这种乱臣贼子。况且我已经是万家贵的妻，我死也不会让你玷污我的名节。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。我一个弱女子，又能做什么呢？阿爹阿娘，孩儿不孝，不能保全白家的基业，却也不能被人这般羞辱。事已至此，不过是玉石俱焚罢了。凤瑶，凤瑶，莫邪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我看你难过，不放心你。我没事的。莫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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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做什么？莫邪，给我！莫邪，凤瑶，算我求求你了，好好活着，不要犯傻，好不好？莫邪，我也求求你，我真的不想离开你。但是如果逼着我嫁给那个乱臣贼子，我真是生不如死。不会的，你知道吗？陈文德要娶你，并不是因为你的美色，而是他另有所图。这个我早就知道了。我又不是什么倾国倾城的大美人，他怎么会对我一见倾心呢？这个卑鄙小人，他无非就是想利用我要挟夫君而已。而且我觉得这件事应该另有蹊跷。莫邪，到现在你还觉得那个姓陈的是什么好人吗？不是的，凤瑶，你冷静一下，不要冲动，好不好？你不必再劝我了。这个簪子，我就是为陈文德准备的，也是为我自己准备的。无论他出于何种目的要强娶我，我都已经想好对策了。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你拿过来，莫邪，听话，莫邪，你给我拿过来，莫邪，那么死心眼，莫邪，莫邪，给我，莫邪，莫邪。你的手，凤瑶，你相信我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想办法解决，好吗？
等一下。哎呀，怎么了？找我还是为了白凤瑶的事儿？你明知凤瑶是个死心眼儿，又对万家贵一心一意，何苦把她往死路上逼我跟你说过了，此事另有缘由，我对白凤瑶不感兴趣。孙，我求你，你放过凤瑶吧。我跟凤瑶两个弱女子，根本不懂你们的什么阴谋算计，更不会碍到你们的事儿。而且如今你铁矿、庆州都在手里，那么威风，为何要为难我们这种小女子呢？你每次服软都是为了白凤瑶，因为从小到大，她是唯一对我好的人。如果没有她，我早就饿死、冻死了。那你是担心白凤瑶嫁给我之后，我欺负她？不会有那么一天的。在这之前，她肯定就会自寻短见。所以我求你，放过凤瑶吧。你还提醒我了，这还没行拜堂礼呢，这就自寻短见，我岂不鸡飞蛋打了？小吴，在，找人，赶紧把那个白凤瑶给我看着，千万不能出任何事情。是。这白凤瑶还真是你的软肋，你以后再给我搞出什么事情来，那别怪我对白凤瑶不客气。你马上要强娶她，你还敢伤害她？你别劝了。这么多好吃好喝的，还填不满你的嘴啊！陈文德，你个混蛋！我一定会想办法，绝对不会让凤瑶嫁给你。将军，小李平安回来了。将军，太好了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你迟迟未归，我还以为你困在城里了。快说，查到什么了？陈文德那个狗贼在城里放出风声，说后日要迎娶白氏凤瑶为妻。将军，他这分明是在向您挑衅啊！混账！他只是为了羞辱我，才会对凤瑶下手。我本以为陈文德虽是逆贼，但也算是光明磊落之人，没想到他竟这般下作。莫喜没事吧？他如今与夫人住在一起，被关在万斩。太好了。不能让陈文德这般嚣张得意，我们得阻止他，救出夫人和莫喜。将军，属下有个办法。我的妆奁里面有一只银簪子，那是母亲去世前留给我的。今天是大喜的日子，我想戴上，让母亲看见我出嫁的样子。这个太过寒素，怕是不合喜庆的气氛。我与这喜庆的日子更不相容，你们将军不照样要应娶吗？
往左一点。啊，好，来，我帮你一下。收拾干净。好，放这儿就行了。啊，可以。事到如今，就只能这么办了。谁在峨眉如冰原，回眸秋水缱绻。朱唇轻启时无色，一笑倾城不甘。是属于换了魂魄，傲及时到。都说独占世间宠，世间哪有清欢？手一翻胭脂乱，马蹄之下百花残。待王冠披锁链，眉眼用婉用冷言。笑颜只在脸上笑，莫西，飘啊飘，用歌曲来是飘。你要好好的。凤瑶，妙观他出镜妙不妙？笑颜只在脸上笑，飘啊飘，用歌曲来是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哭与笑。妙观他出镜妙不妙？你别怕，活出自己就好。就是这块玉牌了，形状几乎一模一样。官爷，哎，等一下，官爷，走。哎，你们要是再晚点，我就要被关在外头。大人说的是晚了些。那是什么？大人不记得我了吗？前些日子，您说将军府办喜事儿，让我带些果子来卖。哦，是你呀！是。哎呀，看你这果子倒是又大又圆，可你也来得太晚些了。将军府那边现如今正是大喜的时辰，你现在过去还卖什么果子？这不是地里活多吗？又没人摘果子，好不容易凑了些时鲜的。就算将军府不要，照我们庆州的规矩啊，各家逢三回门时，也该给新夫人送礼来着。这些果子，岂不正好？你小子倒是有些头脑。是，快点进去吧，进去吧。新娘子来了。是啊。新娘子到。新妇真漂亮啊！是啊，这将军真是有好福气啊！是啊。等一下！
桩亲事，怕是成不了。嗯，陈将军，您这桩亲事，怕是娶错了人。娶错了人？我娶的不就是白凤瑶吗？确切的说，您要娶的是龙湘君万家贵之妻。你这么大声的说出来，怕是万家贵颜面尽失啊。可若是您娶错了人，被天下人耻笑的，可只有您了。莫喜，这不关你的事，你快退下。莫喜，怎么了，我的好姐姐？你已经抢过1回亲事了，还要再抢第2回吗？你在说什么呀？我在说什么，你心里清楚。这世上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更真不了。小吴，拉出去！谁敢阻拦我？今日我便要揭穿这贾万夫人的事。贾万夫人，陈将军，您要娶的是龙湘君万家贵之妻，可她根本就不是。真正的万夫人是我。是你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这块玉牌，从你出生就戴在身上吧？你当时还装作好心，管族里要了1块相似的给我。我确实是给过你1块。莫喜，你究竟要做什么？这玉牌是我给万家贵的。也是我助万家贵出的城。如果陈将军记性不差的话，应该还记得在荆州发生的情形吧？当时我在母亲的坟上祭祀，马车坠入悬崖，你给我的出城手令也弄丢了。当时的情形确实如此，本以为马车出了事故，车夫也会因此丧命，没想到竟然是……没想到竟是我设计的圈套。就是为了救出万家贵。如果我今日不说，你们到现在都不知荆州城之战为何而败吧？这难道还有什么隐藏？好啊，原来还有这么一出。继续说。我与万家贵私定终身，原本打算他办完漠北的军务便回来娶我，可没想到他居然出了意外。朝廷与万家都以为他是为国捐躯。当时白家遭难，叔父被抓入监狱，你也差点被逼迫嫁给傻子，所以我说出玉牌之事，让万家父母以为那是你们的定情信物。竟有此事！万家贵从未喜欢过你。他去白家退亲，也只是因为不想娶你，根本不是因为什么不想拖累你。我当时以为他死了，为了救你跟白家，才让所有人误以为你们是一对儿，让朝廷承认了你魏王人的身份，让你得到了诰命。白凤瑶，这么多年你对我的恩惠，我也算是还清了，不欠你任何了。若曦，我总想着要先救活人，所以把自己的情缘与名分给了你，让你得到了朝廷与龙湘君的庇护，从吴家的逼婚里脱离了出来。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万家贵居然还活着。若曦，我不知你与万家贵，你还敢说你不知？当时万家贵在庆州，便对你十分冷漠，原本就是要退亲的。可你对他的父母阴晴软语，让他们逼着你跟万家贵成亲。我为了救你，把我的玉牌算到了你的头上，可你就抢走了我的夫君。我真不知，还敢戴着华冠，穿着华服招摇。你抢走了我的夫君与亲事，如今庆州沦落，会有这样的事？你又想为了荣华富贵嫁给陈将军，我岂容你继续行骗？我真不知你们竟然……当时在白家，我为了吃饱饭，才选择依附于你。可我们根本就不是亲生姐妹。
你生来便命好，是白家的掌上明珠。但我无名无分，亲生父母也早早的没了。你什么都有，可我唯一拥有的，只有万家贵这一个知心人，偏偏还要被你抢走。莫许，莫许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若是知道，我绝不会与万家贵成亲。收起那假惺惺的一套吧。若不是你着急成亲，万家父母怎么会逼迫他？但我告诉你，无论你怎么逼他与你成亲，我才是万家贵的正妻。不行，你口口声声说万家贵的正妻是你，有何为证？我有万家贵亲手写的婚书，我们那时起便两情相悦，私定终身。我还给了他我的玉牌作为定情信物，这玉牌，万家二老在整理其遗物的时候都看到，做不了假。你若是不信，大可派人去找万家贵求证，我才是他的正妻。今日这婚礼未成，倒是听你唱了这么大台戏，也就你敢在我面前如此放肆。我只是不想你被白凤瑶给骗了。你是要借着这桩亲事羞辱万家贵，可万家贵对他毫无新意，更不会承认白凤瑶是他夫人。那到时候沦为天下人笑柄的就只有你了。怎么，闹这么一出还是为我好？也不仅是为了你，也是为了我自己。如果你被白凤瑶骗了，那你肯定会拿我们俩出气。与其如此，不如我先承认了。反正你要娶的是万家贵的夫人，并非是白凤瑶。够了！各位贵客，今日这婚礼稍有变数，无妨。麻烦各位稍后片刻。莫西，等着我，我马上便来救你。大家待会儿都仔细些，千万不要有什么闪失。是。将军，待会儿我们趁乱闯进去。不过那是贼将的老巢，近身厮杀太过凶险，还是由我来吧。您在这里压阵。怎么，小看我？将军，您勇冠三军，我们都是知道的。可如今敌众我寡，要是您有什么差池，那龙湘军在这儿的人都是群龙无首啊。将军，您还是以大局为重吧。岂有此理！我已至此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，岂能临阵脱逃？你等几人用神牙火箭在正门佯攻，我和小李带人从两翼进入，趁乱解救莫西和夫人。若能杀得了陈文德更好，一旦得手，迅速撤离。对。侧门准备的怎么样了？你就去。大家一盏茶后，便一起动手。出发。走。
今儿这出戏演得不错呀。怎么了？事到如今你还不信我说的话吗？我也粗知我们晋国律法，婚姻成立，不仅要行聘礼，还要有婚书、信物为证。我有万家贵亲手写的婚书，还有玉牌作为信物，所以这桩婚事自然是要以信物为准。即便他后面娶了凤瑶，那也是后来的事儿，要么他就做妾，要么就判为和离，我才是万家贵的正妻。你这一套一套的，我是万万没想到，万家贵从荆州出逃，还有你的功劳。我赶来就不怕你杀。你不是不怕吗？脚都站不稳了。谁站不稳了？是你手劲太大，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。你如今什么事儿都知道了，还拉我来这干嘛？我想问清楚，你今天不是想证明自己是真正的万夫人吗？是想阻止我娶白凤瑶，对不对？你先前不是也说了吗？你对白凤瑶没兴趣，只因为她是万家贵的妻子。我不管你娶白凤瑶是为了羞辱万家贵，还是要逼她出来，但我现在告诉你，所有的宾客都知道了，白凤瑶不是万家贵的正妻，你娶她也是白费功夫。那说到底，是想救白凤瑶？谁要救她？她抢了我的夫君。你这个口是心非的小狐狸，我以为吧，把你关起来你就老实了，万万没想到，你给我闹出这么大的祸。今天这个婚要是结不成，你和白凤瑶的命，我不打算留着了。你有本事就杀了我呀！你可是见过我军中行求的手段的，你骗我那么多次，我杀你千百遍也不为过。你不是想救白凤瑶吗？刚好，你俩一起。小五，属下在。把白凤瑶找来。是。你叫白凤瑶来干什么？她抢了我的夫君，我们已经决裂了。她是你的软肋。你放屁！你这个小娘子，凶起来真可爱。你比白凤瑶有趣多了。万家贵真是有眼光。要不我把你俩都娶了吧？你敢？有何不敢？时辰到了，动手！将军，凤瑶娘子带来了。
让他进来。白凤阳，你来的正好。我刚刚跟莫喜说起顺有娥皇、女英并娶的美谈，要不我把你们姐妹俩都娶了，你们也不用去争谁是万家贵的夫人，管他夫人是谁呢，都是我的人。无耻！莫喜，事到如今都是你害的，你对得起万家贵，对得起我吗？莫喜，陈文德，我们谈判吧。这又是哪一出？去正厅救夫人和莫喜。是。不能在这耽搁，快！让你们尝尝这新鲜玩意儿！什么声音？你的万郎君来救你了，可惜啊，飞蛾扑火，掀不起任何波浪。你早就知道。他们进城就被发现了。今夜的婚事，我是故意告诉他们的，就等着鱼上钩。你卑鄙无耻！这叫兵不厌诈。小五在。去看看什么情况了，该收尾了。是。